同样是选战消息，看到这是民进党桃园市长候选人郑运鹏，一早是到了蓝营的铁票区忠贞市场来拜票，希望能握住每一双手，可以拉近选民的心。郑运鹏表示哦，不论是哪一方的票仓，只要有需要，他都会跟市民朋友站在一起。27号一早，民进党市长候选人郑运鹏与同党市议员候选人一同前往龙岗地区的忠贞市场扫街，握起每双手，诚恳的拜票，就是为了拉近选民的心。郑运鹏说，不论是哪一方的票仓，只要是需要郑运鹏的地方，他就会与市民朋友站在一起。现场的摊贩及民众热情送上青葱、菜头、凤梨、玉柱汤，冲冲冲，高票动算。郑运鹏也趁着到忠贞市场拜票的机会，回应上周张善政对于铁道建设是否有贡献的话题做出回应。铁路地下化是桃园最需要，而且它的这个预算数也最高的。张善政先生在担任行政院院长、副院长的时候，他把桃园视而不见。但他当初是认为说，桃园如果要铁路地下化，你要争取1000亿里面你出800亿，中央一时补贴200亿，可见得他连行政资源、预算资源的分配都不会考虑到桃园的需要，考虑到弱势的城乡差距的需要。这就是蔡英文总统、郑文灿市长跟张善政最不一样的地方。我们体贴弱势，体贴最需要建设的桃园，那张善政先生忽视而不见，然后争功诿过，我觉得这是差别所在。所以张善政先生爱当官，然后喜欢当官，但是他只会盖章，从来不体贴别人。我觉得这是我们两个民进党政府跟张善政先生最大的差别所在。选前倒数一个月，郑运鹏承诺他将会以全面看见的方式让大家从早看到晚，每个地方都会有他的身影出现，期盼借由这样的方式走进选民的心，争取每一张选票。